土石从山坡滚滚而下，南投仁爱南丰村又发生土石流。探方确切位置位在东眼溪畔的边坡，20号就发生山崩，大量土石掉落，导致东眼溪河道大幅缩减。河道几乎消失不见，甚至还形成堰塞湖，高度大约3层楼高，大量泥沙土石导致溪水浑浊，下游民众的养殖鱼池受到影响。今麦香鱼拢死了了诶，引进的水源不够清澈，香鱼大量死亡，只剩鲟龙鱼。而这一次探方的东眼溪畔边坡下游，不只有上次卡努台风被土石流淹没的南丰村土石流加油站，还有人指关雾社，就怕在积水溃堤后下游区域会有危险。一处滚下去，一直到南丰都会出事哦。接下来天气，南投山区还有雨势，仁爱乡公所获报后，已经报请县府农业处农村发展及水土保持署，预计下周将安排会刊评估处理。TVBS 新闻陈家贵南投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